娘娘，皇上来了。爱妃，朕来看你了。朕听说你顶撞皇后了。你是为了这个来责备我的吧？你不要仗着朕对你的宠爱，就在后宫为所欲为。我怎么为所欲为了？你竟敢顶撞皇后，成何体统？她毕竟是宫中之主，如果所有的嫔妃都学你这样的话，后宫怎么管理？朕要你现在去跟她道歉。真有意思，正是想弄死小妾，小妾侥幸活了下来，小妾就罪该万死吗？不错，你遵守了你的原则，维护了正室的利益，那是你的权利，我绝对不会向她道歉的。朕之前从不打你，那是因为以前的你温柔至极。可是生了这场病之后，你变成了这个样子。你是责怪朕没有立你为皇后吗？这也都怪朕。朕本来是答应过你的，可自从你生了那场病以后，性情大变，妙芝又诞下龙子，重臣力主封她为后，朕也没有办法呀。妙莲，是朕不好，朕明白你的心情，是朕负了你。朕本来也没有打算说是来找你兴师问罪的，可是你刚才对朕那个态度，朕就是忍不住要生气。既然你今天心情不好，那朕就不打扰你了。好好休息吧。娘娘，娘娘，这次皇上叫你去参加玫瑰园的家宴，你可千万别再说疯话，惹皇上生气了。哼，我可没心思惹他生气。这回啊，我要光芒万丈，与众不同，让皇上的3000后宫都失色。这件的颜色和款式还不错，应该可以改造一件不错的晚礼服。什么服？说了你也不知道。我一会儿啊，先给你做一身，让平日里对你翻白眼的那些宫女们都嫉妒死你。去，拿剪刀和布料来。哎，是。好嘞。
柳儿，柳儿，噔噔噔噔，什么呀？这个你不知道吧？这个可是杀人不见血的武器，凶器。凶器？娘娘，要杀谁呀？皇上，皇上。这身打扮，皇上，参见皇上。啊，爱妃，快过来坐。爱妃最近身体如何呀？还好，皇上。皇后呢？皇后现在比朕的架子都大吗？快去请她去。是。来。哎呦，皇后娘娘，皇上催你呢。知道了。皇上不高兴了。皇上有了冯昭仪，还要我干什么？哎呀，轻点儿。是。参见皇后娘娘。臣妾参见皇后娘娘。臣妾给皇上请安。啊，免礼。皇后请坐吧。爱妃，这是新来的贡品，你尝尝。皇上，我减肥呢。皇后坐吧。我不愿意和这个狐狸精同坐。姐姐，你说谁？说谁？你心里还不清楚吗？皇后，要注意自己的仪态。皇上，这个狐狸精目无皇后，以下犯上，为所欲为，你却一直纵容他，你已经被他迷得昏了头了。大胆！皇后辱骂朕，罪不可赦，立刻贬为庶人，收回皇后册，打入冷宫。皇上，皇上，皇上息怒，饶恕皇后娘娘吧，请皇上开恩，就放了皇后娘娘吧，放了皇后娘娘吧。谁都不要求情。皇上连皇后也不惯着，天哪！看来皇上没杀我，还真是万幸啊。皇上息怒，皇后顶撞皇上都是源于臣妾，是我让姐姐生了那么大的气。皇上，你发发慈悲，网开一面吧，饶了姐姐吧，饶了姐姐吧，饶了姐姐吧，皇上。皇上，妙莲，你这又是何必呢？皇上，您就饶了姐姐吧。哎呀，来，快起来。妙莲，你还是这么的宽宏大量。好吧，朕今天都看在妙莲的份上，先饶了你吧。妙莲，朕以前生气的时候，都是你陪着朕，现在你也陪朕走走吧。
这些年，你与朕最亲近，朕明天就废了皇后，立你为后。皇上万万不可，皇后只是一时的气愤。再说了，我也有错啊。如果你这个时候废了皇后，那岂不是让人觉得我仗势逼人，连皇后都容不得？就算当了皇后，也没有办法服众啊。可是皇后当着朕的面都敢如此的侮辱你，如果朕不在，还不知道她会用什么手段来整你呢。其实也怪我，是我没尊重她。妙莲啊，你恢复到以前的样子，朕非常开心。皇上，你放开我！皇上，你放我下来！皇上！皇上，你想干嘛？朕能干嘛？你是朕的爱妃，朕今夜就住在这儿。皇上，不能这样！爱妃，朕想你都快想疯了。皇上，你别这样！皇上，你别这样！皇上，我求求皇上，饶命！皇上饶命！皇上饶命！皇上，我真的不是风昭仪，我是风风。皇上，你饶了我吧！皇上，你放过我吧！你放过我吧！你总是这么说，冯妙莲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啊？皇上，我是一个来自1000多年以后的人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误入了皇宫，我只是跟他长得比较像而已。胡说鬼话！皇上，你不能这样，我求求你了，皇上，你要是再这样的话，我就只能自尽了。冯妙莲，我最恨你一副高风亮节的姿态。我们从小斗到大，我处处都比你好，却总输给你。哼，我倒要看看，到底是谁笑到最后。家业，妙莲，家业，你那天做法是算好了会有雷鸣闪电吗？对，这就是观天象吧？你可比我们那个时代的气象站厉害多了。你一次一次救我，没有你，我都不知道为什么活。你放心，只要有我在，你就不需要害怕。有你在，我什么都不怕。对了，你说的莲花山大天坑，我已经找到了。你真的找到了？7天后，寺庙会为皇宫做一次大法事，我已经算好了。那天是你回去的唯一机会，到时候我会想尽一切办法把你送出去。我怕你忘了回来，不记得我在，你就像天边的云彩，我无法将你拥入怀。把这个拿好，陪你看的那这个会保佑你的。已不复存在。妙莲，做好准备。缘分纠缠今生，却没留下任何可能。这毕竟是皇宫，在前世别让别人看见我。赶紧回去吧。回忆还残存，我们缘定今生，情分决定在了前生。
痴心等待和你再走一程，也不负我的真。的时候你不在，我在的时候你没来，我怕你忘了回来，不记得我在，你就像天边的云彩，我无法将你拥入怀，陪你看的那片海，已不复存在。却没留下任何可能，在前世擦肩而过真心的人，回忆还残存。我们约定今生，情分决定在来生。用痴心等待和你再走一程，也不负我的真。用痴心等待和你再走一程，也不负我的真，我的真。陛下，请上香。
妙莲，妙莲！佳叶，快！国师呢？冯昭仪呢？驾！皇上知道你会没命的。妙莲，只有你活着，我才能活着。如果你死了，我活着有什么意义？驾！佳音，我爱你。驾！赵一人呢？人呢？冯妙莲，你给我出来！出来！冯妙莲！你人呢？人，娘娘不见了。皇上，我是狐狸精附身了的冯昭仪，真的冯昭仪早已死了，你们不用找我。说什么鬼话！赶紧给我找人！启禀皇上！启禀皇上，发现国师和冯昭仪行踪了。召集御林军，备马！撤！应该就在那儿了。佳音，他们好像追过来了。没事，妙莲，你坐稳了，有我在，不要怕。驾！撤！这对狗男女，朕抓到你们，非将你们凌迟处死！撤！驾！撤！别怕，别回头！撤！你受伤了。放心，来生我们一定会再见的。快走！我不。蠢女人，跟朕回宫！
我这是在做梦，还是现实啊？